4月20日前后是传统二四节气中的谷雨，同时也是春天的最后一个节气。它代表着雨生百谷，此时因为雨水量的增多，丰沛的雨水灌溉滋润了农作物的生长，是农作物非常重要的春雨期。在这里有三个中医养生观点想要和大家分享。第一点，以中医的角度来看，在谷雨的时节，环境中的湿气相对较重，此时身体易受湿邪所侵犯，湿邪恶阻的气机容易造成我们筋骨酸痛，关节屈伸不利。同时湿邪会影响我们脾胃功能的正常发挥，导致像是我们的肠胃道的消化不良，或是大便的时候会解不干净，大便比较黏等等症状发生。因此我们可以选用一些健脾利湿的药材，像是四神汤的组成，例如芡实、莲子、茯苓、山药等等。另外我们也可以酌加像是薏仁来加强健脾利湿的功效。第二点，以中医的五行学说来看，春天是万物生长的季节，与肝脏有关。因为肝属木，主生发，因此肝脏的疏泄调达在这个时候就变得相当重要。平时除了保持心情愉悦之外，我们还可以利用春季回暖、阳光露脸的时候，到户外从事一些适度的户外活动，借此我们可以促进肝气的抒发以及身体的循环代谢，进而增强人体的免疫力以及抵抗能力。第三点，谷雨前后的早晚气温变化大，容易忽冷忽热。春天又是百花盛开的季节，且潮湿的环境容易造成霉菌以及尘螨的滋生，若此时吸入过多的花粉或是尘螨的话，容易诱发过敏性的疾病，像是过敏性鼻炎、气喘、皮肤过敏等等。因此若有过敏体质的人，建议外出的时候佩戴口罩，平时也需要勤更换鞋袜、床单、被单等衣物，来避免过敏源的接触，并且注意食材的保存，以避免食物发霉。以上三个养生观点，希望能对你们有所帮助。